沈大郎何在？回大人，大郎病卧在床。少废话！欠白老爷的租子何时还上？大人息怒，求您宽限2日。娘，我饿。第3天了。默默乖，咱不饿啊。娘，我饿。娘，嬷嬷想喝粥。默默听话，粥是为你大兄发汗用的，等他病愈了，就能给默默抓鱼吃了。大郎，该喝药了。呀，大郎醒了！谢天谢地，天爷保佑，我儿总算是熬过来了。大郎，快将药汤喝了，我去给你取饭。果果，快吃吧，大郎。默默，你也吃点。这是果果补身体的饭饭，嬷嬷才不饿呢。大郎，你快吃吧，别管这馋丫头。家里，等你病好了，家里才有指望。大郎，除了欠白老爷的余租和要赔的山坛钱，前几日去城里抓药，还借了陈阿伯家200文。陈阿伯虽没催着，可我昨日听李婶说陈安要学武，想必他家也是急用钱的。这些加起来，咱家要欠2两银子。早时白家的管事又来催租了，他们说若再不还钱，不但要抓我去白家埠旁做苦工抵债，还要把默默卖进城里，打入贱籍。我会想办法的。默默乖，在家听你大兄的话，娘得去上工了。果果，你是要去钓鱼拜拜给嬷嬷吃吗？对，去钓。每日情报系统加载完成。本日情报已刷新。情报1：向南1湾浅滩处有宝鱼银贝鱼出没。情报2：向北3里，枯林最大枯树上被干草掩盖的洞中，藏有经纬鼠囤积过冬的食物。情报3：向东南3里，长云县内城通贝武馆后院，收藏着画境及庄公通贝庄园本。情报4：向西南6公里，云水湖深处有着吊海楼真禅弟子遗物及传承。果果，你啷个啦？没事，刚才在想去哪儿给默默钓大鱼。真的吗？可是外面好冷，雪好厚，果果病才好。所以默默要在家乖乖等着，大兄去就回。果果，这是爹爹给默默的钱，默默都攒着呢。爹爹以前说过，去鱼市上卖鱼摆摆要交摊费的。默默真聪明，快回去等着吧，今晚一定让你吃上鱼。默默想吃鱼摆摆，果果一定要多抓几条哦。就是这儿了。
好。继续。这么快！又来！好货！进口了。情报1号更新，向南500米，坐标381513小径浅滩处，有银背鱼出没。宝鱼就是宝鱼，真他娘的警觉！逃得了和尚逃不了庙，有系统锁定，你逃不出我的手掌心。哼，明日等我弄些好饵，非得把你盘上来不可。金龙帮高年，兄弟面生的很啊！哪家的？白家佃户，家父沈三槐。沈三槐，摆野摊儿还是进鱼篮？摆摊儿。规矩都懂吧？懂得。喏，就那儿去吧。多谢。银纹鱼，嚯，鱼鳃鲜红，鳞片发亮，这鱼品相不错啊！大冬天的，小哥是捅了银纹鱼窝了。看着就馋人，估摸着价钱不低吧？哎，小兄弟，这鱼作价几何啊？4套银纹的1斤20文，5道银纹的1斤22文。至于这尾6道银纹的1斤25文，谢绝还价。我要这一尾4文的。给我也来一尾，家里老娘正病着，正好熬汤发缺汗。我也要一条。麻师兄，就是这里了。麻师兄，别看这鱼市脏乱，特别是里头的鱼篮，消息最是灵通。韩哥，韩哥，你的痨病痊愈了。多亏陈阿伯接济的救命钱，勉强捡来条命。嗨，咱们两家这关系，说这些见外的话干嘛？韩哥，给你介绍一下，这位是内城通贝武馆的3弟子麻师兄麻显阳。见过麻大哥，不必多礼。这些鱼是你的，怎么卖？6道纹1斤25文，其他的1斤22文，不算贵，全部算你25文，上秤吧。鱼品相不错，我全要了，正好拿回去给武馆的师弟师妹们炖锅献汤。寒冬里来碗银纹鱼汤，味道想来甚是鲜美。这给多了，我来找零。不用，沈兄弟以后有此等鱼货，或是更好的鱼，直接送到我通贝武馆就行，价格绝不会让你吃亏。原来如此，那就多谢关照了。客气。陈安，你把鱼带回武馆，顺道送沈兄弟一程。怀里揣着钱，在这外城可不见得安全。那鱼篮，我自个儿去逛逛就行，去吧。明白，麻师兄慢走。沈兄弟，有好货记得送去我通贝武馆。我那师兄好食鱼，价格不会让你吃亏的。麻大哥放心，我记下了。陈安，欠你家的。韩哥们儿，你跟我生分神况，先紧着白氏的租子和赡板钱还。我家的不用着急。谢了，兄弟。你小子大病一场，怎的跟变了个人似的？走吧，一起回家。不急，我先去东市采购点东西。成，那我把鱼送去武馆，咱们内城门口集合。韩哥哥，怎地买了这么多东西？家无余粮，总得多备些。
麻师兄可是通背武馆的内院三弟子，放眼整个长云县年轻一辈，也是响当当的人物。据说麻师兄的修为已经到了炼血巅峰，你方才站得远，感受不到。他身上气血旺得像个大火炉，数九寒天，连件袄子都不用穿。我还听说，麻师兄日夜熬打身体，已经无限逼近炼蛊的门槛了。炼血、炼蛊，陈安，这武道境界可否跟我细细分说？你我自家兄弟，有啥不能说的？武道一途分明境、暗境、化境三大境界，高的咱先不谈，单说练武的头一关明境。明境又细分3个小境界，为炼血、炼蛊、炼金。炼血顾名思义，就是通过武道庄功催动体内气血奔腾。通背武馆里有句口诀，叫气血沸如汤，数九抗寒霜，破皮烂肉不算伤。最后一句虽夸张了些，但却是实话。只要踏入炼血的武者，受点不致命的皮外伤，恢复起来比常人快得多。有这3样特征，就算是炼血大成，可以试着冲击炼蛊了。原来如此，那炼蛊呢？有什么特征？炼蛊，炼血还没入门就惦记着炼蛊，好高骛远。去，把你炼金大师兄还未教，但大师兄说过，能踏入炼血境才算是武道入了门。这世上多数练武的，苦熬一辈子都迈不过这道坎，到头来不过是练了2手装甲把式罢了。那我也羡慕你，能拜进内城武馆，已经算出人头地了。若是小有所成，那可是光宗耀祖的大好事。退一步说，就算入不了门，凭在武馆学到的底子，往后去大户人家做护门，去镖局当筒子手，或者去县衙壮班谋个差事，这下半生的营生算是稳稳端住了。那倒也是，我娘说了，家里东拼西凑交了8两银子的庶书，只要我肯吃苦，往后活计肯定不愁，娶妻生子，成家立业，也就是这2年的事儿。对了，陈安，那化境之上，还有更高的境界？自然是有的，不过具体叫什么，我这等外院弟子可接触不到。反正咱们长云县肯定没有这等通天人物，恐怕那南乡府城才有。果果回来啦！嬷嬷好想你呀！果果怎么去那么久？天都黑了，嬷嬷等了好久好久。自是给嬷嬷抓鱼去了。看，给你带来什么？是烤鱼骨，这是给嬷嬷的吗？当然。好吃，太好吃了！果果你也吃。果果，你今天钓了好多鱼摆摆吗？钓了不少大货。那卖了多少钱呀？你猜猜看。斯文大钱，哇，好多钱哦！这是嬷嬷入伙的分账，才不外露，快去藏好。娘，果果回来啦，还给嬷嬷买了好多好吃的。大郎，这是……娘，你吃，可好吃啦！好，我儿长大了，有出息了。果果做的饭好好吃呀，比娘做的还要好吃。说来也是，大郎，你何时变得这般会做饭了？在鬼门关走了一遭，总得学着鼎立门户，以后总不能老让娘操劳了。对了，娘，咱家里现在还有多少余钱？全在这儿了，满打满算，只剩91文。娘，这些钱您收着，往后我每日都去湖边打鱼，只要咱们手脚勤快些，想必很快能把欠账还清的。大郎的病好了，家里有粮了，也有进项了，这日子有盼头了。每日情报已刷新。
推演需积15日不动用情报方可开启。真言需半载。还魂需整整1年。得，那还说什么？打开今日情报。情报1：马显阳，通背武馆内院3弟子，欲依靠宝鱼突破平检。昨日偶见你所捕银纹鱼，断定你必知银背宝鱼藏身之处，彼时高价买鱼，遣陈安送你归家，皆是为麻痹于你，令你放下戒心，实则已拜托金龙帮连夜于内城门，于是鱼栏各处布下眼线，一旦你携宝鱼现身，为防白事染指，将你框至无人处，截杀夺鱼。马显阳要杀我！昨日豪气干云的做派，竟全是他伪装出来的。因我是白氏佃户，白家又是长云县顶级的门阀世家，与县衙、镇东武馆并列为长云县3大霸主势力。马显阳是怕我钓到宝鱼，顺理成章被白家收走，那他便断了机缘。所以，昨日在鱼市，他看到我那数条银纹鱼，就起了杀心。马显阳，好一个马显阳！我记住了。情报2：内城梅氏武馆馆主梅双风，虽身负恶名，却亦有正道之风。近来与通背武馆争夺弟子，互不相让。其亲传弟子江青红因擂台切磋不敌通背武馆大师兄赵洪刚，致使弟子流失颇多。梅双风正在暗中寻购宝鱼，以敲弟子破关雪耻，重振梅氏武馆威名。哦，若今日能钓得银背鱼，可从这梅双风入手，或许能寻得更好的破局良机。情报3：李婶从陈安口中得知你卖鱼赚钱，当即撺掇陈阿伯索要欠款，陈阿伯父子却一同拒了。言说沈家艰难，不必催逼。李婶哭闹不休，指着陈阿伯鼻子骂：“你是不是看上隔壁那俏寡妇了？”气得陈阿伯七窍生烟，将李婶堵在屋里好一通收拾，足足闹了1个时辰。事后两人竟又相拥睡去，独留隔壁陈安近乎1夜未眠。跟什么？你最好说的是收拾。情报4：小径湾浅滩处有宝鱼银背鱼出没。情报5：枯林最大枯树上被干草掩盖的洞中，藏有经纬鼠囤积过冬的食物。情报6：长云县内城通背武馆后院收藏着画晋级庄公通背庄原本。情报7：云水湖深处有着钓海楼真禅弟子遗物及传承。目前看来，这第6、第7条最为凶险，眼下实力微歪，绝不可取，往后再做计较。果果，我想吃烤鱼骨。一大早就这般嘴馋，娘正在灶间忙活炒食呢。今儿个可是有肉吃的，你当真还要吃烤鱼骨？那还是算了，嬷嬷要吃悠悠，上午再吃烤鱼骨吧。一大清早的，在这傻乐什么呢？哇，好丰盛呀！没规矩，先带你去漱口洗脸。不要啊，果，救命！娘搓脸好用力呀，嬷嬷脸皮都要被戳破啦！大郎，带着干粮，晌午饿了垫补垫补。晓得了，娘。果要多钓些大鱼拜拜哦，嬷嬷还想要吃鱼。知道了，在家乖乖等着。这馋丫头。韩哥哥，桂平，这是去上工啊？李婶儿忙着呢。陈安呢？陈安啊，一大早就去武馆熬打筋骨了。昨儿夜里竟是整宿没合眼，在屋里闷头练了一整夜的武。陈安这般发愤图强，日后武道必定大有所成。借你吉言，借你吉言。陈安昨夜到底有没有练武，我是不晓得的。但李婶和陈阿伯昨晚练了什么，我倒是晓得1、2。倒是精明，吃吧，多吃点儿，吃饱了才好上路。这宝玉成了精了，当真通了灵性不成？上鱼了，不好，这鱼不能要。好机会！好恐怖的力道！不行，再这么耗下去，非得被他拖进冰窟窿里不可。
起！终于拿下了！我操！啊！你这生丑！不过，也是时候换根杆子了。罢了，不能太贪心。这条银背鱼就是最大的收获了。定位还在，那就不怕丢了。糖葫芦，哎，糖葫芦喽！来喝香茶嘞，2文1壶的香茶。包子儿，刚出锅的包子儿，热气腾腾的包子。幸好我多想了一步，没有将银背鱼带进城，否则没有宝玉气息。是些凡类何仙？我去跟着他，你在此地守着，看那小子是否把东西交给旁人带进来。我省得。来者何人？马显阳马大哥昨日定下的鱼，我给送来了。马师兄不在武馆，你且稍待，我这就去通禀。这是我通背武馆内院二师兄冯小宝。昨日那几条鱼是你钓的？正是。不错，那鱼炖汤味道着实鲜美。冯大哥吃着顺口便好。哈哈哈哈哈！跟我来。洪刚，那梅双风近日可有什么动静？老样子，7日前弟子亲手击败那江青红，梅馆主估计是颜面扫地，至今未曾露面。好，梅双风那疯婆子怕是气坏了。江青红天分不差，18岁便突破到了炼蛊境，但奈何他遇到了无徒洪刚，25岁的明晋巅峰，距暗劲仅差1步，想来也只有镇东武馆的王玄阳能稍稍领先你1步了。却不曾想这等天骄，竟是我严校的亲传弟子，都是师父倾囊相收，教导有方。哎，这也要你自身天赋过人，又足够刻苦。武道一途，光凭为师教导也是无用。像显阳那小子，简直就是块榆木脑袋。行了行了，你们师徒俩关起门来，倒互捧得起劲儿，都练成丝路了，还在这沾沾自喜呢。区区明晋巅峰罢了，一日不入画技，就只配在县衙、镇东武馆还有那白家的鼻息底下苟延残喘。他说了吗？没有，还是不肯松口通背庄化禁期心法的下落。这一家子向来是属石头的，又臭又硬。要我说，早该用重手段了，光靠好言好语的逼问，能撬出什么东西？那毕竟是你的亲娘。亲娘！自从生下我那好弟弟，他便将我远远扔到城外的破落庄子里，整整10年不闻不问。等看我长成，生的有几分姿色，便想着拿我去与白家联姻，逼着我去给白家那老东西做妾，好为我那宝贝弟弟铺路。同是亲生骨血，他将通背庄全本交给我那好弟弟，却千方百计瞒着我，生怕我抢那废物的继承之位，这也配叫亲娘？师娘息怒，您不是已经报复过他们，出了一口恶气吗？不够，远远不够！那死鬼老东西是我亲手收拾的，可这就算完吗？不，我要我那好弟弟一笔一笔偿还，让他们一家谁都别想好过，我才能消了心头这口恶气。师父，弟子冯小宝求见。馆主，门外有人送来麻师兄昨日定下的鱼，可要收下？既然是显阳寻的渠道，收下便是。这等采买琐事，以后无需回禀，都交由你去打理。
弟子遵命。便搁这里吧。对了，你这篓中几尾鱼注价几何？马大哥昨日交代过，皆按25文一斤结算。25文，那便依30地的意思。怎的全是4文货色？昨日我特地问过掌勺师傅，言道这银纹鱼，背上纹路越繁，鱼肉便愈发鲜美。莫不是你听闻我冯某人适时渔获，便妄图以次充好来诓骗我的银钱？冯大哥明鉴，在下也想多钓几尾上等银纹鱼，奈何今日时运不济，只得了这3尾4文的不说，好不容易守到一条大鱼，非但没能钓上来，反将我这竹竿生生拉断了。在下恐银纹鱼搁久了不新鲜，顾不上重置钓竿，急急将这3尾送来。冯大哥若是不信，且看这断口可是粗心的。哈哈哈，原来如此，算你有心，倒是我错怪你了。我好食鱼，一日不食便惦记得紧。正好我那3师弟近来痴迷鱼市，置办了几竿上等钓竿，你且在此稍后，我去挑一根来与你使。喏，先借于你使，拿了趁手的家伙，往后务必多给武馆钓些好鱼上来。这可是麻大哥之物，小弟怎敢？无妨，麻师弟已启程去了长水县，没有10天半月回不来，你且用着，有什么事儿我一力担着。再者，麻师弟这钓竿买回来有1月有余了，去了3趟云水湖，连片鱼鳞也未曾钓得，回回都是2手空空，放着也是糟钱。既如此，那便恭敬不如从命了。小弟这便告辞。去吧去吧。出来吧。二师兄，出了武馆这许久，在金龙帮混得如何？全靠几位师兄提携，师弟才有口饭吃。你小子离了武馆几年，倒变得油滑了不少。说正事儿，显阳交代的事情办得如何了？回二师兄，师弟跟了那小子一路，盯得死死的，确定他身上没有宝鱼。田二虎那边一直守在内城门口，也毫无收获。那看来是真没捉到了。那便继续盯着那小崽子吧，不可松懈。是。我把显阳的钓竿借给了他，等显阳从长春县归来，自会去寻他要回。要知道，显阳的东西可不是白拿的，届时他若拿不出宝鱼来做足金，二师兄高明。通背武馆，马显阳，冯小宝。都把腰马扎稳了，想要出人头地，就得吃下苦中苦，腰松胯垮的，回去加练1个时辰。阁下看着面生得很，可是来我武馆拜师学艺的？敢问姑娘，可否代为引荐梅馆主？家师清修，概不见客。阁下若非拜师，还请回吧。姑娘稍待，在下手中有宝鱼的消息。跟我来。看来梅氏武馆对宝鱼的渴求远比我想象的更急切，或者说，这银背鱼的稀罕之处还要在我预料之上。你当真确信有宝鱼的消息？我可把丑话说在前头，若是敢拿虚言诓骗，踏进这扇门，再想后悔可就晚了。消息不，我是有真家伙，姑娘大可放心。借我10个胆子，也不敢在梅馆主面前大放厥词。在此候着。师傅准了，跟我进来。你有宝鱼的消息？回馆主，宝鱼在下已经钓上来了。什么？在何处？城外。是何宝鱼？银背鱼。你既得了这般机缘，为何偏偏要将鱼卖于我？回梅馆主，是因昨日在鱼市卖鱼，恰遇好友与他家师兄收寻宝鱼，又从他口中听闻梅氏馆主似有正气，便想来碰碰运气。还行，没撒谎。不过你说告知你我素有正气的人是你那好友？是的。离你那好友远点吧。什么意思？你身负馆主梅双风，梅氏武馆馆主恶名，却亦有正道之风。身负恶名，操！让你看书喜欢跳着看。罢了，你且先将宝鱼带来，我验过真假再。对了，你方才说你那好友与他家师兄在收宝鱼，是哪家的？回馆主，是通背武馆内院的麻师兄马显阳。你确定是他？确定。在下好友便是拜在通背武馆外院，我亲耳听闻，他们是去寻购宝鱼的。
昨日我钓了几尾银纹鱼，麻师兄很是关照，不仅高价买下，还嘱咐我说，往后有银纹鱼或者更好的鱼，尽管送去通贝武馆，价格绝不会让在下吃亏。方才我也是先去的通贝武馆，只是马显阳师兄不在，说是去了长水县，我那好友也不在，我也不认识通贝武馆其他人，又担心宝玉出水太久，气血大减，这才斗胆来寻梅馆主碰碰运气。马显阳去了长水县，好得很。马显阳，你去得好啊！你且先行出城，我随你走一遭。若你所言为真，果是那银贝宝鱼，我梅氏武馆定不亏待于你。这步棋算是走对了。馆主高义，在下这便头前带路。不必，你先行便是。内城人多眼杂，未必他人耳目，我自有法子转在你身后。且先去吧。遵命。母亲，这小子的话当真可信？8九不离10，可人心诡谲，也保不齐有走眼的时候。但他若是敢拿这等事做幌子来消遣我，无论他有什么天大的苦衷，我都会让他求生不得，求死不能。那小子方才说我素有正气，我梅家昔年的确名门正派，宗门上下行的便是浩然正气。可自从你弟弟被那群丧尽天良的恶徒害死，含冤惨死之后，从那一日起，有的只是心狠手辣、橘子必报的撕面膜。许是去鱼市毒我了。来了。鱼在何处？这便是武者吧？当真是神鬼莫测。馆主，这就是那条银背鱼。不错，气血充盈，银鳞生荒，确是货真价实的银背鱼。观其长势，足有5年余龄了。凡水族之宝，年份愈久，蕴含的气血便愈发磅礴，也愈是千金难求。寻常银背鱼乃2阶宝鱼，不算罕见。云水湖周边2县，每隔2、3月便会捉到数条。初长成者可值10两纹银，而你这条能重价20两。20两纹银。印象中，沈三槐当年捕获的那条银背鱼与自己这条相差无几，但却被白家管事以区1两银子收走。白氏马显阳，这吃人的世道，底层贱如草芥，必须要学武，只有学武才有出路。小子沈修涵一心向武，愿以此鱼为礼，叩请梅馆主收我为徒。礼便罢了，我梅家武馆开门授徒自有一套规矩。这银背鱼该值多少银两，我自不会少你的。至于拜师，今年多大了？刚满17。17对武道筑基而言，稍迟了些。骨缝未彻底闭合，筋膜亦有韧性，尚有雕琢余地。但我丑话说在前头，拜我为师，需缴纳束修，交多少钱，学多少武。若你日后囊中羞涩，也别怪我武馆不讲情面，可清楚我的意思？明白，该交的束修只管从宝玉的银钱里扣除便是。也罢，外院弟子半年束修8两纹银，这半年光景足以试出你在武道一途是龙是虫。若能练出几分火候，譬如破开炼血境，渡入明令初期，往后便可入内院继续深造。若毫无起色，便趁早断了这份念想，另谋生路去吧。弟子定当悬梁刺杆，勤学苦练，绝不负师父成全之恩。明日4时前来武馆外院报到，自会有人传你基础庄功。至于能修到什么境地，便看你自身的造化了。为师今日出门仓促，未曾携带足数银两，这3两银钱先与你，扣除8两束修，余下的9两，等你明日来武馆时，为师再一并补齐，如何？自是可以。宝鱼一旦脱水，体内精纯气血便会迅速流失，幸可你心思机敏，懂得用冰块封存，这才堪堪护住了药效。万事明日再论，走了。这是什么？
日就叫你死在这儿！黑了吗？不好！这世道，当真乱如草芥。娘，今日怎回来的这般早？哥哥，大郎，近些日子不太平啊。布房里同我一起江西的刘婶子说，她住的那顺昌坊前几日丢了个孩子。赏师傅还劝我，要我千万看好默默。结果到了未时，他家男人便跑到布坊寻他，问小孙子有没有来过。刘婶子当场就晕过去了。后来听外头都在传，说是县里流窜进了一伙拐子，专门拐带小孩。娘在布房听得心惊肉跳，实在放心不下默默一人在家，连今日的工钱都没敢要，便急匆匆赶回来了。大郎，娘想着近几日外头这般凶险，娘暂且不去布房上工了，留在家里编些渔网拿去集市上卖，贴补些家用，你看成吗？娘，从今往后，咱们家欠的那些债款，再也不用愁了。大郎，这你从哪儿弄来的银子？娘听我说，孩儿今日运道好，捉了一尾银背鱼，我将鱼卖给内城梅氏武馆。馆长见我根骨下客，不仅20两银子买下鱼货，还将孩儿收入武馆外院。娘，从明日起，孩儿便能修行武道了。银背鱼卖了20两，学武道，外院弟子。正是，娘，孩儿日后也与陈兰一样，能学武了。真的，真的。大爹呀，你睁开眼看看呢，大郎一日比一日出息了。你若在天有灵，可以合眼安心的去了。果果，娘为何哭嘞？因为他很累。果果，为什么我也想哭呀？因为你饿了。快来，看我给默默带了什么好吃的。哇，是果果。这叫果果。果果，不对，是果。哎，算了，随你咋叫吧。大郎，你方才说你捉到的那鱼叫银背鱼，可是当年你爹捕到的那种。正是。哎呦，坏了，大郎，咱家是白家佃户，捕的鱼货按例也要交与白家。你爹当年抓的那尾银背鱼，县里有不少武馆高人来问过，最后还是被白家的管事硬生生收走了。娘且放宽心，这鱼是卖与我师傅的，他自不会往外张扬。只要咱们闭口不提，旁人又如何知晓？这……娘，苦日子总算熬出头了，莫要再胡思乱想。今日算是咱家的大喜之日，您带默默回屋歇着，儿子亲自下厨，好好置办一桌。大郎，这是什么面？铺盖面。咦，果果会做面面给默默吃，好吃以后常给你做。果果，面面好好吃啊！默默以后每天都要吃面面。确实好吃，怕是内城的饭馆酒楼也做不出这等面食。果果，咱们家也再开个饭馆吧，这样娘就不用辛辛苦苦去给人家洗衣服啦。这主意倒是不错。空的，真是空的，口粮被偷了！本日情报已刷新。情报号：你昨夜自枯树洞中得来的暗褐石块，真名唤作元石，其内蕴含精纯天地元气，对于刚劲期武者修行大有复益。刚劲期武者，莫非是凌驾于化境之上的武道境界？不错，光凭这一则消息，便算大有收获了。这绝对是天大的机缘，万万不可漏财。情报2：通背馆主严啸，乃原馆主宋衡阳的上门女婿，然其狼子野心，受发妻宋嫣容蛊惑，害死岳父。鸠占鹊巢，宋嫣容更将亲胞弟宋化堂幽禁于暗室之中，日夜严刑拷打，逼问通背庄化境原本的下落。而严啸此料竟还觊觎岳母韩氏的风誉，
暗中强逼其私通，妄图财色兼收，人功两得。好家伙，牛啊！这言笑什么田文军行为？还有那宋嫣容，当真是蛇蝎心肠，狠辣到了极点。上梁不正下梁歪，怪不得那冯小宝、马显阳之流，行事皆是百无禁忌，动辄便要为非作歹。情报3：昨日冯小宝强行借你钓竿，实则是包藏祸心。他为防宝鱼旁落，欲以此竿为由头拿捏于你。而远赴长水县的马显阳，因当地宝鱼门阀大族板控，致使他空手而归。听闻南乡郡有宝鱼众多，已连夜改道前往，归期延至16日之后。不出所料，正北武馆何府皆有取死之道。哦，陈安不用死。情报4：梅双风见你长跪雪地，向往武道之举，恍惚间从你身上窥见了齐王子江洛云昔年的几分影子，心生恻隐。江洛云生前最喜于善，以及梅双风亲手熬制的蹄糖小食。原以为梅双风只是看中了银背鱼的价值，却不曾想还有这般隐情。情报5：近日长云长水2县外城仙寒之地，频频有5至8岁的童男童女离奇失踪。事情坊间皆传是流窜的拍花子暗中作祟，实则背后乃是长云县大族白氏在暗中操控。拍花子拐卖孩童之事，竟与白家有关。可问题是，堂堂长云白家，要权有权，要钱有钱，暗中拐走这些穷家孩童，意欲何为？难不成是另有歹意？我曾在市井听闻，白家名下开着几处勾栏瓦溪、风月楚馆，里头供人取乐的娼妓，多是自幼便被低价买来，或是暗中掳来，签了死契的贱籍奴户。怕是果真如此了。这帮衣冠禽兽，连智儿都不放过，当真是丧心病狂。默默恰好也在这个年纪，不行，往后不能让娘和默默单独留在外城乱走了。情报6：长云县内城通贝武馆后院收藏着画境级庄公通贝庄原本。情报7：云水湖深处有着吊海楼真禅弟子遗物及传承。这情报的刷新规律，似乎都与我接触的人是有关。而按照眼下这般推演，岂不是说，只要给我足够的时间，任何人的底线、隐秘、弱点，都将被我洞悉无余。大郎，换默默起来吃饭了。徐川带修寒四处转转，讲讲武馆的规矩，其他人继续早习。遵命。在下徐川，内院2弟子，你唤我一声2师兄便是。见过2师兄，自家师兄弟，勿需多礼。走，师兄先带你认认门路。那是师父与大师姐的清修起居之地，未得传唤，万万不可擅入。师弟明白。沈师弟，咱们武馆对外院弟子的规矩不多，只有2条不可逾越。其一，不可在外随意打出武馆名号，仗势欺人，惹是生非。其二，要尊师重道，同门不得相残，否则师父必会亲手清理门户。你可记下了？师弟谨记于心。师兄，那我何时开始练武？嘿嘿嘿，你瞧，急了不是？武道一途，最重根基。所谓万丈高楼平地起。沈师弟，你可知这武道第一关明镜期的3大门槛？略知一二，可是练血、练骨、炼金3境。不错，6月扣血门，3载熬筋骨，莫道学武不吃苦，偷奸耍滑难成虎。万事开头难，基础尤为紧要。你头几日入武馆，都是由师风亲自督导传授庄功，待你入了门径，往后才跟着我等一同操练。师父只在考教时出面指点。原来如此，是师弟急躁了。哈哈，不碍事。哈哈哈，我等也是从你这般过来的。对了，师兄，方才你所说的6月扣血门，3载熬筋骨，又是何意？这便是说那明镜3关，譬如这6月扣血门，意思是武道根骨尚可者，日日苦练庄功，多则6个月，便能感应到气血奔腾之感，叩开炼血境大门。而后等全身气血练成，气血周天合一，便可尝试练骨。不过练骨境离你还太远，你现在要做的，便是在6月内感应气血，才算入了门境。6个月，难怪昨日梅双风说半年光景足以看出我在武道上是龙是虫，原来是这个意思。可对我而言，6个月未免太慢了些，马显阳可不会给我这么久。师兄，
是所有人都得6个月才能感应到气血吗？那自然不是，6个月感应到气血，只能说堪堪合格。武道天赋真正优异者，多则1、2月便能感应到气血。哦，那师兄感应气血用了多久？我用了37天。怪不得是内院二师兄，果然天资卓越之辈。那二师兄可是咱们武馆内最快感应气血之人。非也，比我快的还有一人，便是咱们大师姐。大师姐，想来便是昨日引我去见梅双峰的那位劲壮女子了。大师姐当年只用了18天便感应到气血，也因此，大师姐与长云县的白鲸、罗唐阴、赵洪刚并称为长云4杰。师兄，你们修炼的这般快，让师弟压力好大。万一我根骨太差，6个月都练不出气血。哎，谁告诉你我们都是光凭苦练就练出气血的？有句老话叫穷文复武，武道一途，除了自身天赋，诸般修炼资源也必不可少。譬如师傅锻炼的秘制药膏，用其涂抹周身，练庄功时药力吸生入体，便可事半功倍。师兄，那宝鱼呢？我听闻坊间传言，武者11条宝鱼，足抵数月苦练之功。10？大错特错，10宝鱼堪称暴殄天物。还请师兄解惑。这也不是什么秘密，你往后自会知晓。我只简单与你说一说，宝鱼一身皆是天地造化，若直接囫囵吞下，10成药力要流失7、8成。自是要辅以各类老参、名贵灵草，交由炼丹师炼制成丹，方能锁住精气。有些凶猛宝鱼身上的一股尖刺，还能请名将打造成削铁如泥的神兵利器。所以对武者而言，服用宝鱼炼制的气血宝丹，才有1日千里之功。说到宝鱼，我听闻你昨日是背着鱼篓登门的，想必也是个湖上讨生活的渔户。正是。那你日后若是摸到了宝鱼，大可直接卖给师傅。你有所不知，这炼制宝丹非得丹师出手不可。长云县的炼丹师多半被世家大族收作客卿，你若是拿着宝鱼去找他们，保不准要被黑心摊墨去多少成丹。而师傅他老人家正是一位深藏不露的丹师。不仅如此，师傅对内院弟子售价公道，比那外头黑市的丹药便宜1、2成。原来如此。昨日欠你的余钱，自己打开点点数。多谢师傅。公平买卖，何须言谢？初学武道根基最为隐要，这几日便由我亲自教导于你。劳烦师傅费心。昨日亲眼见识了那神鬼莫测的身法，我对武道的向往已攀至极致，如今终能得偿所愿。习武筑基，守在蓄养气血，然则何以养血？必先运用庄功，引血归经，感应气血运行，而后壮大周天，会到气血奔涌，沸腾如汤，方成武道。此乃我梅氏武馆玄鹰庄，取意玄鹰凌霄，猎骨擒龙。站桩之时，切忌形如朽木，死板僵立，需一掌为爪，力透指尖，凝神定气。观想胸前有千斤方石，在双爪夹击之下，寸寸拔高至胸口，待到劳宫穴生出滚烫战痛之感，两手内合。检测到可推演武学玄鹰桩，是否推演？系统出发了，推演。情报积攒不足，需15日方可开启推演。不出所料，不过这推演虽眼下无法动用，却也并非全无收获。你来试试，照着我方才的动作走一遍。这桩法晦涩，未能尽数记下也无妨，能照猫画虎摆出几个装饰，便算几个。明白。还不错。头一次练桩便可摆出3个架子，在武馆内已算中上了。师傅，武馆中师兄师姐们头一次练桩，能摆出多少桩架？内院5人皆是3桩以上，多想无用，武道最忌心急。你今日将这3个桩架练熟练会，每日添2、3个，不出10日便可打上一套完整桩功，届时便能尝试感应气血了。是师傅。与其他人一道练习吧。若按部就班练下去，怕是得4、5个月方能感应到气血，所以积攒情报用以推演玄鹰桩已迫在眉睫。这于我而言，无疑是逆天改命的武道利器。当然，积攒期间，桩功的练习也不能倒下。吃午膳了！一人2个，不准多拿，不够吃的自己带干粮。沈师弟，这是你的。新入门的多半不晓得自备口粮，
所以头一日有特例，能多领2个馒头。但从明日起，便得自己想办法了。多谢师兄。谢我做甚？这是师傅立的规矩。那便多谢师傅体恤。你小子！师兄，就这咸菜吃吧，可香了。谢了。不过我今日方才入外院，按照规矩，理应唤你一声师兄才是。我只比师兄早来2日，年纪小，根骨也差，不敢。晨练时，我瞧见沈师兄仅一上午练会了好几个装甲，武道达者为先，自该是我唤师兄。师傅说武道一途最忌心浮气躁，装功须得文火慢熬，假以时日，总能窥见门迹的。理是这个理，只是觉得我这般努钝，实在愧对大兄，含辛茹苦供我向武的苦心罢了。放弃了，不可能。肉他娘！那小三难不成这2日没摸到鱼，连城都不进了？不可能！从明日开始，咱们陈氏就去城门处候着，我就不信他不来城内采购水面。好，麻师兄此番远赴长水县寻觅宝鱼，若是寻不到，定会多购些气血宝丹回来。咱哥俩把差事办得漂亮点儿，届时麻师兄若赐予你我1粒宝丹，说不得咱也能气血圆满，叩开铭记大关。名义。大人，不是说好的2两银子吗？怎么又加了？我家大郎已经赚到钱了，这些都还给大人。说好的2两是不假，可你当时也没还上啊，硬是拖了3日这期间的利息嘛，1日200文，不算多吧？求大人稍待，我家大郎晚些便回，定会把利钱还上。晚了，我家公子宽限你3日，已是天大的恩德。既然拿不出银钱，那便拿着小丫头抵债吧。哥哥救命！住手！你便是沈家大郎？正是。我乃白家3公子白扶风。方才的缘由，想必你都听到了。自是听到了。很好，那便抱歉了。白忠，拿欠你的钱还你。沈家大郎，你似乎很有钱啊。远不及公子，只是光天化日之下，公子竟带人强抢舍妹，这事若传出去，知道的是白公子您在收债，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外城传言里那些丧尽天良的拍华子呢。放肆！区一个下贱佃户，也敢编排主家，老子现在就拔了你的舌根！慢着，沈大郎。饭可以乱吃，话可不能乱讲。这些日子县内频发志同失踪案，已惊动县内大人。我白家世代清白，正鼎力协助官府彻查此案。你可知，你方才这句话若是落入有心人耳中，会为我白家招来多大的非议？情报上写的明明白白，拍华子案背后就是你白家。大郎年轻气盛，又对他小妹护得紧，一时冲昏头脑，才顶撞公子。大郎，快给公子赔罪！他慌了，白扶风被点中要害，心里远非装得这么淡定，估摸着他已经在想找台阶下，好问清自己那话究竟是何意。既然你要台阶，那我便给你。你这孩子是要气死娘吗？快给公子赔罪呀！是，师兄还食言了。我也是听到内城里的传闻，一时着急乱说的。内城传闻罢了，说开了便好，我自不会怪你。你父也曾是我白家老人，还丢了性命，家里都记着他的功劳贡献。刚才也念你救妹心切，本公子不与你计较。不过本公子也是从内城来的，怎未曾听过这等荒谬传言？你是从何处听来的？哦，是在通贝武馆里听到的。通贝武馆？你去通贝武馆做甚？自是去送鱼啊。通贝武馆的冯师兄、麻师兄待我极为照拂，不仅出高价包办了我的鱼货，还说我捉到更好的鱼，皆可送往通贝武馆，价格绝不会短了我的。更好的鱼？公子，您看那边，这是我白家城南驻剧坊里特制的钓竿。好眼力，这正是通贝武馆的马显阳师兄为方便在下捕鱼，亲手赏赐的钓竿。通贝武馆，回去立刻查，看看通贝武馆的马显阳
近日可曾在我家铺子里购置过此等器物？遵命。若钓竿真是马显阳买的，那通贝武馆不仅暗中搜刮宝玉抢白氏的生意，更有可能盯上了白家的暗棋。不好，此地不宜久留，必须立刻回禀家主。如此说来，倒是误会一场。沈大郎，银两我收下了，这3日的利息便免了，之前欠的赡板钱、租子，一笔勾销。多谢公子，但利钱还是请收下吧，全当请几位吃酒。有心了。走。三公子，此事就这么算了，要不属下折回去，干脆把那一家子……不可轻举妄动，家主有令，近日风声太急，行事务必低调。明日你等派人去东西房，把那个姓刘的小女孩弄到手再说。他奶奶的！那咱们之前在云水湖里做掉那沈三和老东西，岂不是竹篮打水一场空了？闭嘴！你这狗奴才是嫌命长了是不是？啊！管好你那张破嘴，再敢乱叫半个字，本公子撕烂你这张嘴！是，属下该死，谢公子饶命。大郎，咱家欠的账，当真就这么两清了？两清了。哥哥，大坏蛋都走了吗？他不会抓嬷嬷了吧？都走了，再也不会来了。看，兄长为嬷嬷带了什么？娘，糖葫芦好甜哦！娘，别哭了，快些做饭吧。儿子练了一天武，饿得前胸贴后背。好，娘这就去做。大郎，今日去武馆可还顺累？娘放心，一切顺利。卖宝玉剩下的银两，娘快些收好吧。你练武消耗大，得留些钱在身上傍身。留了的。哥哥，是不是学武就不怕那些抓嬷嬷的大坏蛋了？自然。那嬷嬷长大了也要练武功，帮哥哥打坏人。好。哟呵，今儿个来的倒够早。你看上？不被发现自然最好，但被察觉了去向也无妨。梅氏武馆和通贝武馆本就不对付，扯虎皮做大旗，让这2个人眼睁睁看着自己踏进梅氏武馆的大门，说不定能让他们投鼠忌器，在马显阳回来之前，不敢轻举妄动。说什么？二师兄，都怪师弟办事不力，那小子不知何时竟拜入梅氏武馆了。你确定没看错？确定，我特意凑近瞧了，亲眼看着他换那徐川师兄。废物东西，连个外甥泥腿子都看不住，要你何用？二师兄息怒。师弟来时琢磨了一路，他一个穷丁户，哪来的8两银子教师修？你是说宝玉？二师兄，小子定是已经把宝玉捉上来了。他消失2日，怕是用了什么法子，将宝玉卖了换钱，才交上世修，拜入梅氏武馆的。好胆！拿我师弟的钓竿捉到的宝鱼，就何该是我通贝武馆的东西？走，带人去梅氏武馆要账。逃丧什么？都给我抄家伙！谁干的？是快班的差役打的我们。二师兄，您可得给师弟们做主啊！咱们报了武馆名号，他们非但不听，下手反而更黑，还把南市的2家赌房全贴了封条。快班查封赌房，快班，我没记错的话，那快班捕头是白家的2公子白秀安吧？就是他，是白秀安亲自带人封的门。白家，可恶！出大事了，得立刻禀报师傅。沈师弟，你这进度倒真是出人意料。原以为得4、5个月才能感应到气血，照今日这势头看来，或许2、3个月便够了。师兄过奖，师弟练武本就晚了些，只好笨鸟先飞，只盼勤能捕捉。不错不错，继续保持。武道一途，最要紧的便是这份坚持，能吃苦，肯下功，便没有练不出来的。装什么武痴呢？倒显得我等别揽了。外城来的，想必只知术修昂贵，拼了命的练，却不知武道需劳技协和。就他这般熬打，不出几日就得把筋骨练废。少说2句吧，人家练得勤快，还有错了？沈师兄，
这是我兄长让我带来的。他听说你分我面饼吃，让我带些家里腌的芥菜送与师兄。谢了，尝尝。师兄使不得，我不是。拿着吃。肉馅的。嗯。多谢师兄。听说了吗？白家和通贝武馆干起来了。真的假的？千真万确。白家把通贝武馆的赌符端了。方才赵洪刚、冯小宝带着一众外院弟子直接去了县衙讨要说法。动手了吗？真刀真枪的干。赵洪刚、冯小宝联手围攻白秀安，动静太大，把白家大少白鲸都给惹出来了。白鲸，长云四杰之首。是啊，白鲸不愧是半只脚踏暗箭的狠角色，空手下场，一个人压着赵冯两人打。痛快，打得好！通贝武馆是吃了雄心豹子胆，敢在白家头上动土。我最开始也纳闷儿，直到镇东武馆的王玄阳站了出来，挡下了白鲸。王玄阳可是传闻中20余岁就突破暗箭，听说还是镇东将军的之子的王玄阳，不错啊。难怪通贝武馆敢和白家硬碰硬，原来是有镇东武馆当靠山，这就说得通了。咬起来了，而且咬得比他预想中还要狠，还要大。乱点好，越乱越没人顾得上我。那2个盯梢的金龙帮帮人，从前日起便不见了踪影。局势太乱，无论通贝武馆还是金龙帮，都暂时顾不上自己了。众星太浮，重来。下盘不稳，装步犹如风中败絮再练。鹰爪无骨，软绵无力。去，举1个时辰青石锁。哼。沈师弟，在下罗巧倩。罗师姐，师弟勿需多礼，我不过见猎欣喜，与你闲叙几句罢了。方才考略，师父对沈师弟可是满意的紧呢。想来以师弟的进度，叩开血门，踏入内院，恐怕只是迟早的事了。师姐言重了，诸位师兄师姐修为皆领先于我，师弟不过是笨鸟先飞，当不起这般谬赞。哎，师弟自谦了。我见师弟如此刻苦，实在难得。只是武道一途，素来讲究3分炼7分药，若是一味干熬气血，只怕伤了自身根本。今晚我在内城的醉仙楼包了个清静的雅间，特意备了些气血药膳，不知师弟可愿赏光一炬？这是招揽，亦或者说制止？在下资质愚钝，尚需苦练庄功。师弟武道之心坚韧，师姐便不强求了。咱们来日方长。检测到可推演武学玄阴桩，是否推演？是。15、14、11、7、3、1。余摒弃杂念，日夜苦熬玄阴桩。于第4个年头，庄公破入小成之境，成功感应气血，以寒暑不堕。历经9载风霜锤炼，玄阴桩终真至大成，领悟行气大周天法门，同时气血大成，迈入炼骨之境。第13个春秋，以玄阴桩功行圆满，摸透骨家发力之精巧，对这门庄功的领悟已达顶点，修为真至炼骨巅峰。第15年，你对玄阴桩的理解次攀升，悟出武技天玄阴劲，同时你隐隐触碰到一层更深邃的武道鹧鸪，灵光乍现间，却因自身底蕴尚浅，未能将其彻底推演质变。这是气血，感应到气血了。卸去外衫，脱衣散气。莫要分神，
上庄，引导气血，起手式。玄阴桩，起手。气血沸如汤，数九抗寒霜。沈师弟这是叩开血门了！浑身赤红如火，热气蒸腾成雾，绝对是突破炼血境的异象无疑。这怎么可能？他才入院几天，怎会如此神速？16日，算上今日，满打满算正好16日。16日便叩开血门，突破炼血境，这也太他娘的骇人听闻了！比大师姐还快2日，大师姐可是用了18天。此人天赋竟恐怖如斯。师傅，行死一走，意在爪先，宛如玄阴昂首，玄阴桩小成。什么？16天突破炼血，一时骇人听闻，竟然连玄阴桩也练到小成了。这他娘的还是人吗？不过只要他还没正式被招来，补救也为时不晚。师傅，弟子信不辱命，已叩开血门，踏入明令了。不错，非常不错。从今日起，你便免去外门考验，直入内院修行。弟子遵命。跟我来内院，徐川，你也一并来。是，师傅。武道一途，犹如平地起高楼。站桩是打摇气血，夯实地基，等地基固若金汤了，才能再往上走，去练技法。但想要催动技法，就必须配以特殊的呼吸法门。我没试这套玄阴桩，内含一套暗劲级的呼吸法，以及36道完整打法，名唤天玄阴劲。这门功夫不讲虚的，只认8个字：拆骨拔筋，一招见血。练它，就是为了杀人。徐川，起势。是。看好了。这招叫裂石分筋，冲着废人膀子去的，轻拿让人脱力，重扣直接卸掉肩胛。精髓在于专打他必救的软肋，一招拔掉还手之力。玄阴夺魄是天玄阴劲里的杀招之一，专撕人死穴。喉管是罩门，爪法够不够毒，不在于跟人生死硬汉，而在于见缝插针。炼至高深处，专捡那筋骨的缝隙里钻，一旦摸上死穴，扯断喉管不过是瞬息之间的事。纸上得来终觉浅，练武是一回事，杀人那是另一回事。修寒，我将天玄阴劲全部打一遍，你且看好了。方才36路记下多少？全记下了。打一遍看看。是。好悟性，看来我想的不错。修寒在武技上的悟性极高，否则也不可能10多天便将玄阴桩练成小成了。沈师弟当真天才也，这36道繁复无比，当年我可是练了好些时日才勉强记下的。修寒悟性虽属上乘，然出涉杀伐技术，这打法还是太过架子化了。所谓架子化，就是一板一眼，不够油滑。真动起手来，哪有那么多规矩让你照着摆？武技练的就是心黑手毒，外头真刀真枪的干，可不会跟你讲擂台规矩。套路练得再好，不动杀心，碰上真玩命的也得交代。真动起手，就得用最快最残忍的法子，能杀人就是好招数。从明日起，你便留在内院，跟着徐川魏招对练，基础桩功亦不可荒废。每日辰时需借桩功引气，打熬周天气血。明镜3关，炼血之上还有炼骨，炼骨之上更有炼金。武道如攀峰，你才堪堪踏出第一步，切忌心生骄劲，好高骛远。弟子谨记教诲。恭喜师弟入内院了。师弟修寒，见过二师兄，日后在这内院的修行，还望二师兄多加照拂，不吝赐教。自家兄弟不必客气，走。师兄带你去库房领2套内院的练功服。你如今气血已生，再裹着这厚碗练武，束手束脚的反倒碍事。是该抽空去置办2扇像样的行头了，那便麻烦二师兄了。
有个甚麻烦的？本就是武馆的规矩，凡是入内院的弟子，皆可去库房拾取一套练功服。哥哥回来啦！哥哥，你看，这是鸡子，那只老母鸡肯下蛋了。哥哥，你吃。还是给默默吃吧。默默不能吃，娘说了，果果练武要出大本事的，得吃鸡子补身子。哟呵，当真是一出兄妹情深的感人戏码。好生水灵的小丫头。娘，带默默进屋去，把门拴好，这里我来处理。好，大郎当心。小子，拿了我麻师兄的鱼竿，怎么就没后续了？让你送的鱼呢？两位误会了，只因这半月恰逢武馆考核，在下日夜苦练，不敢懈怠，这才误了去打鱼的差事。呸！少他娘的拿没事武馆的来压老子！你当老子不懂你们武馆的规矩？未得真传的外院弟子，也配在外头打出师门的名号狐假虎威？小子，别给脸不要脸！没事武馆不会为了你区一个外院的烂泥腿骨子来趟我们金龙帮和麻师兄的浑水。实话告诉你，你小子走了狗屎运，钓上宝鱼换束修的事儿，马师兄已然洞悉，但他大人有大量，不欲与你个小辈计较。否则，今日来此的就不是我兄弟二人，而是麻师兄亲自登门了。麻师兄发了话，念在相识一场的份上，给你2日宽限。2日之内，你若是乖乖交出一条宝鱼来孝敬师兄，那拿鱼竿不办事的过节便一笔勾销。两位大哥明鉴，那等天生瑞兽的宝鱼，又不是河滩上的破石头，说捡就能捡。区2日的光景，我便是有通天的本事，又上哪儿去给麻师锅变出一条来？少他娘的装可怜！就2日，2日后若是见不着宝鱼，在这外城的1亩3分地儿，我金龙帮想办个人，还没见谁能护得住。到时候你这老娘和那水灵的小丫头，可就别怪兄弟们不懂怜香惜玉了。阿哲，我们走。马显阳，还有这2只金龙帮的夜游，如我亲长，继我幼妹，你们已有取死之道。大郎啊，这等凶神恶煞的地痞，咱们可惹不起，这可如何是好啊？娘，莫慌，明日一早，我便去武馆备上一份厚礼，请武馆的师兄们出面，去金龙帮说说情。内院师兄的面子，他们那些底层的地痞不敢不卖。本日情报已刷新，情报1：马显阳，通背武馆内院3弟子，困于炼血巅峰久矣，急需宝鱼破境。此人熟知蛤类宝鱼习性，银背鱼像在云水湖深处出没，极少游历浅滩，而你无船无网，竟能擒获此鱼。马显阳由此断定，你可能掌握某种于浅水区寻觅宝鱼踪迹的秘方。若你不肯交出此法，他将杀你全家，除绝后患。当前位置：内城麻宅。情报2：阿哲，金龙帮帮众，吴气血，出身通背武馆外院，受马显阳指派行监视之责。当前位置：内城槐树街赌坊，正饮酒至头，预计丑时醉归东西坊巷好暗娼家中。情报3：田二虎，金龙帮帮众，吴气血，亦出身通背武馆外院，与阿哲同受马显阳差遣。当前位置：宿于外城野瓷坊2福街由东向西第5家。马显阳这一番凭空推测，过程错得离谱，结果竟阴差阳错地蒙中了我的底牌。他盯上的根本不是鱼，而是我身上莫须有的寻宝秘方。不过，马显阳我暂时惹不起，区2个连气血玄关都未曾叩开的蝼蚁，也敢在犬吠狂跳，当真是活腻了。于大爷，您今晚这手气正热乎着呢，这就走了，不再多摇2盘通杀全场。滚蛋！明日于野还有正经差事要办，改日再来。娘的，总算凑够了。可老子这等根骨，
想叩开炼血难关，谈何容易？非要拿丹药硬生生去堆。银背宝鱼向来身潜云水湖底，平日极难觅其踪迹。我从他发小嘴里套了话，他无船无网，定是从浅滩捉得宝鱼，这何其难也！所以我猜，他可能掌握了某种寻鱼的偏方秘方。泥腿子就是泥腿子，怀璧其罪的道理都不懂，被麻师兄拿捏的死死的。还有他那小妹，虽说还没长开，但端是水灵的紧。脏事做得多了，连走个夜路都疑神疑鬼的，哼，真是越活越回去了。郎姓齐，姐姓齐，配嫁个家头也姓齐，齐家那里翻身齐对齐。不好！让这人在金龙帮混得不低，也算个好手了。碰我却毫无还手之力，连反应都来不及。看来，普通人与武者之间的差距，比想象中还要大。不过，敢打默默的主意，你死得不冤。不错，收获不小。听说宣坊有个叫乱波帮的帮派盯上金龙帮的地盘了，闹得挺凶。娘的，是梦啊！罢了，自己吓自己，想这多做甚？谁？滚出来！找死！不好，是冥界武者！该死！咦？不知是哪一路朋友，在下金龙帮田二虎，有话好。说，我的眼睛！罢了，初春将至，大离山里那些饿了一冬的豺狼虎豹，也该出我觅食了。怪不得田二虎微如气血，却能硬接我一招，原来是修炼了这门硬功。若能再等些时日，攒够一波情报点数，将这门铁骨功也推演至大成乃至圆满，届时我功有天玄阴劲，手有铁骨功，便又多了一张保命的底牌。不错，此等保命之法，当真与我有缘。情报3：向北2里，大离山外围深处的一处巢穴中，藏有天地蕴养的宝兽青锥鸡，及其巢穴内3枚尚未孵化的宝兽灵卵。听闻隔壁陈阿伯早年常入山打猎，对地形颇为了解，待抽空去向他请教一番，再做谋划也不迟。宝物虽好，也得有命拿才行。通背庄原本云水湖深处吊海楼真传弟子的遗物传承。听说了没？金龙帮的人一早发疯了，出什么事儿了？据说是金龙帮成员昨夜被人给做了，死得极惨，尸首就丢在自家堂口处。嚯，那指定是乱波帮干的。乱波帮？可是那拳刀双绝郑大刀的地盘就是他。郑大刀乃是军武退下来的汉族，在长云县名利武者里号称罕逢敌手。那金龙帮能咽下这口恶气？咽个屁！金龙帮帮主高福天没亮就点齐了人马，杀奔宣化坊，叫嚣着要让郑大刀血债血偿。可问题是什么？乱波帮的反应很奇怪，似乎很是委屈。有个堂主甚至发誓说，此事绝非他们乱波帮所为，否则天打五雷轰！啊，意思是有人暗中栽赃陷害？对，不少人都猜测是有人故意祸水东引，但那又如何？这两方本就为了息事力前水火不容，金龙帮才不管是不是栽赃呢。
只要死了人，这笔血债就全算在了乱波帮头上。好家伙，那郑大刀岂不是平白替人背了口黑锅？这他能乐意？他乐意得很。郑大刀不仅没怯战，甚至还当街嘲讽高福，说长云县苦金龙帮久矣，这失手便是老天开眼的明证，还趁机竖起大旗，号召所有被金龙帮欺凌过的人并肩子一起上，彻底挑了金龙帮的堂口。好深沉的心机。那之后呢？之后自然是兵戎相见，两大帮派当街火拼，打得天昏地暗，据说连大道都被磨灭了。快拉倒吧，满嘴跑马，越吹越没边儿了。沈师兄，见过师兄。看来天二虎已死的消息还未走漏风声，也罢，让这浑水再多沉淀几日，与我百利而无一害。昨夜那场推演，不仅将玄阴桩炼至圆满，木出杀招天玄应尽，更把我这一身修为硬生生推到了炼骨巅峰，意识归窍。我现实修为虽只回到明境初期，可那15年苦凶并未消散，反烙进了这具躯壳。旁人练武如荒岩凿库，稍不慎便走火入魔，我却早有一座推演替我挖好的水库，只需注水。方才半个时辰，气血便拔高一截，照此进境，顶多2月就能重回炼骨巅峰。而在重回之前，我这条武道一马平川，如履平地。那若下一次推演，修为突破到炼金、暗境、化境，乃至更高呢？这岂不是说我的武道再无半分比平静桎梏？原来这才是推演逆天改命的无上妙用。师弟想什么呢？二师兄早。早，快过来，瞧瞧师兄给你带了什么好宝贝。看这成色，莫不是什么毒药？瞎说，此乃乌木补元汤，大补之物。师傅专给内院弟子的份例，每7日才得这么一碗，外院弟子根本没有，想喝就得掏钱来买。乌木补元汤，莫看这药卖相科产，药力可是霸道的紧，一粒添了血藤、培元参、黄灵叶等大补之物，活血补气，还加了乌木精固本锁金，由师傅亲自熬煮，每7日也就10碗的量。唯有身在武馆的内院弟子方能按例分上一碗，若是外出教职当差的，那便算是自己错过了口福，多出来的内额才会酌价发卖给外院那些富家子弟。师兄，这一碗乌木补元汤得多钱？6钱。6钱便是600文，够棚户之家缴谷2、3月，于武者却只换一碗药汤，当真穷文富武。这6钱的作价还只是针对外院弟子的，若是外售，少说还得再高上1、2钱。也曾有人将药汤买去倒卖赚差价，惹得师傅大怒，专门立下规矩，需当场引进才行。当然，规矩主要是防外院那帮心思活活的。师弟，你若手头紧吧，也切莫为了这点钱将自己的分意调卖出去。若是让师傅察知，定会心生不悦。你若是真缺银子周转，师兄我虽不富裕，但匀出1、2两银子借与师弟，还是拿得出的。师兄多虑了，这等壮气血的药汤，师弟自用还来不及，怎舍得拿去倒卖？一套庄稼打完，这霸道药力堪堪散去3成。如何？感受不错吧？相当不错，太快了！一碗补元汤不到1个时辰，气血竟暴涨2成半，照此2月，便能炼至炼血大成。走，先去吃午饭，吃完后你我再对练武技。内院弟子的膳食，顿顿少不了河鲜。今日这尾大鱼名叫黄鲳，肉质细嫩，拿到西市鱼栏去卖，1斤值6、7文。这尾少说2斤，便值12、13文。可惜武馆刨出手艺糙了些，好好的鱼，愣是煮得寡淡无味。
不错，稳扎稳打，争取早日叩开炼血，踏入内院。届时你大兄也不必在矿井下役了。师弟明白。于哲确实死了。田二虎呢？我去野色方瞧过了，人不见踪影，院内有血迹，地上也有打斗痕迹，只怕是凶多吉少。难不成真如坊间传言那般，是乱波帮那些兵痞干的，故意做掉了人，把尸首扔在金龙帮堂口，借机挑衅高府，与他们决一死战？绝无可能。若是郑大刀下的手，为何只有于哲的尸首？田二虎却活不见人，死不见尸。那你的意思是？我昨日才遣他二人去小径湾敲打那姓沈的泥腿子，当晚便双双丢了性命。天底下哪有这等凑巧的事儿？你是说，是那姓沈的泥腿子下的手？不对，不可能！他才进梅家武馆几天，要神不知鬼不觉做掉于哲和田二虎，非得是叩开血门的武者不可。自然不会是那小子。依我看，要么是江青红那娘们下的手，要么就是梅双风那泼妇亲自出面了。十有八九是那小子受不住我等逼迫，把诱捕宝玉的秘方当作筹码孝敬上去。梅家得了天大的好处，自然要替他出头，顺手把金龙帮这个后患料理干净。若是如此，倒当真说得通了。师兄，过几日便是几大商会世家招募客卿护卫的例日，方才各家管事派了小厮递来名次，说是也会来咱们武馆考验一番外院的诸位师兄弟。来我们武馆？这2个月来，咱们通背武馆又未曾出过叩开炼血的苗子，他们何须跑这一趟？弟子方才也多嘴问了一句，那传话的小厮说，各家管事反正也是要来城东地界的，便顺道挨个武馆都转转，还说万一要再错漏一个天才，他们回府可吃罪不起。什么意思？尽打些云山雾罩的哑谜，错漏了哪家武馆的天才？给老子把话说明白些。是梅氏武馆，说是梅家武馆出了个姓沈的外院弟子，才入院10余日就叩开明镜玄关，被梅关主当场收入内院了。姓沈？现在立刻给我去查，我要他的详细资料。是。姓沈入院10余日，又是拜在梅氏武馆门下。不必想了，除了那小畜生，还能有谁？于哲和田二虎定然也是死在他手里的。师兄，谨慎慎言。放心，没人。师兄，你太不小心了。如此看来，师弟猜的不错，那小子身上绝对有秘密。一个鱼户子，10多日便感应气血。当真是，此事接下来该如何做？这是你我的机缘，自是万万不可错失。那小子虽踏入明镜，但对我等而言未尝不是好事，因为他极有可能未曾将那方子献给梅双风。是啊，他已突破明镜，于哲、田二虎定为他所杀，所以便没必要给梅氏献上秘方。而他一个初入明镜的雏儿，对我等而言还能翻了天去？真让他躲在梅双风羽翼下，咱们反倒棘手了。正是这个理。不过，打蛇不死，反受其害。我在琢磨，是否能开个他拒绝不了的高价，明码标价买过来。师弟，莫要再说这等幼稚的混话了。咱们已经用了这些手段，换作是你愿意相信？绝无可能。那不就成了？此事需从长计议。如今那小子解决了于哲他们，蛇受惊了，眼下风头正紧，不到万不得已，切不可再轻易出手试探。可若非得动手，便要找准机会，以雷霆之势一击得手才行。师兄所言极是。二师兄，你说要不要把这件事禀报给师父？算了吧，师父修为已至暗劲巅峰，正全力突破化境。那白家欺人太甚，不可随意打扰师父。好吧。娘，快些告知解婿，通北庄全本在何处吧，孩儿熬不下去了。大姐，基地深痛，期望松懈啊！宋延隐，还有言笑欺师灭祖的逆贼，我要这对狗男女付出血的代价，不得好死！娘，
您就真忍心看着华堂这根宋家独苗日复一日的遭受这等非人的折磨吗？女儿不孝，如此行事也是迫不得已。娘，您只需将通背桩化境心法告知于我，女儿对天法师立刻替你与华堂解开镣铐，备上厚礼盘缠，送你们远走高飞，去南乡府，去沧州，甚至去京都临基，如何？你要我说多少遍？我并未藏匿通背桩，那是你爹当年亲手藏下的。他生前防你如防贼，只信华堂一人。可惜通背桩化境口诀还未及传下，便被你们害了。再者说，我本姓韩，又不姓宋，宋恒堂防我都来不及，又怎会将下落告知于我？给脸不要脸的老贱妇！关腰。老东西，莫要以为你姓韩，以为你娘家是新姨府韩氏，我便当真不敢动你。今日是我给你最后的机会，下一次便轮到你了。弟弟啊，我的好弟弟，别怕，大姐来了，大姐这就来好好疼你。师弟，看好了，这一式擒云截天，讲究的是后发制人，以下克上。敌若凌空扑杀或强攻你上3路，你便以解手硬撼其手腕关节，断其扑势。紧接着如玄鹰逆冲九霄，直锁敌手咽喉或天灵罩门，将其从半空扯落，砸碎，是为擒云。沈师弟，你在武技打法上的天资，当真如师父所言，是个奇才。仅半日未招，便能将天玄鹰金的火候拿捏到这般境地，真叫师兄我汗颜啊！二师兄密赞了，都是师兄教导有方。自家兄弟莫别说这等外道话。大师姐前些日去了府城，待她办完事归来，瞧见内院添了你这么一位天资卓才的师弟，想必欢喜的紧呐。大师姐，想来是我初入武馆时领我去后院的劲装女子了，但所谓的去府城办事，恐怕只是个幌子。梅双风是一位丹师，又从我手里得了银背鱼，此时那位大师姐多半是在某处密室闭关突破吧。你要进大离山？大郎，不是听街坊们传，你要准备上湖了吗？上湖自是要上的，不过我前2日在大离山外头捡了些山珍干货，拿到东市卖了，凑齐了白家和您的欠银，这才手头宽裕了些。家里还清了钱债，这几日邻里没少私下揣测，有说我卖了妖媚的，有说借了印子钱的，哪知道是我得了这等山泽之利。所以你便想着再去大离山里碰碰运气？正是。大郎，入大离山可比在云水湖打鱼凶险得多，你可得掂量清楚了。阿波多心了，我只想捡点干货去卖，没想着去打猎。那也危险得很。湖上虽有水怪出没，但多是在深处，可大离山不同，即使外围也时常有宝兽出没。宝兽？不错，宝兽跟宝鱼同出一辙，皆是汲取天地造化的灵物，体内气血磅礴，对内城那些武师老爷们熬打筋骨有大用。但宝兽与宝鱼不同在于，多数宝鱼虽生有异象，但不过比寻常河仙力气大些，滑溜些，尚能被咱们结网捕捞。可那宝兽，其爪牙之利，体型之巨，性形之凶残，远非宝鱼可比。当年我与梁村、丁村的5位老猎户结伴入山，结果撞上了一头黑狼，那畜生身世足底2、3个水瓮，快得连影子都看不清，刀剑砍在身上，连个印子都留不下。整整6个在山里摸爬滚打了半辈子的老猎人啊，最后就只活着逃出来我一个，连敢跟熊瞎子、野猪撕咬的悍犬都没能逃出来。自那之后，我便上湖打鱼湖口，直至今日。这光点并不在阿伯口中的外围，而是在外围，离村子很近。情报不会出错，那只青锥鸡确是一头宝兽无疑。可他不在大离山深处筑巢服了，反倒跑到人领地界安家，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他的实力不足以在大连山中立足。大郎，这些年我都不曾听过有那个猎户敢再进去，顶多
是城内武师进山时，请几个老猎户做向导罢了。我省得了，阿伯，我不会拿性命开玩笑。这就对了。陈安前些日子随他家师兄去了趟长水县，又去了一趟南乡府城，长足了见识。这差事办得漂亮，不仅得了赏钱，武馆还说要给他谋个差事，足有1、2月钱呐。算上我平日上湖，他娘给人喜逢的进项，家里合计着这几日去牙行寻个中人，在内城租一间便宜的偏屋，搬离这小径湾了。那可要恭喜阿伯了，内城有高墙护护，又有官差巡街，可比外城安稳太多了。唉，也是被逼得没法子的事儿。眼下这世道，好人家的闺女谈婚论嫁，都盯着男方的出身和地段。内城要是没个片瓦遮头，谁肯把自家清白的闺女嫁进这贫民窟受苦？唉，世风日下，人心不古啊。等把手头的事处置妥当，也是时候替娘和默默在内城谋个安稳的落脚处了。大郎，今日咋这般早？娘去灶间生火，给你温些热食垫垫肚子。娘，不急着忙活。昨日路过浅水湾，瞅见滩涂底下有动静，趁早去碰碰运气，看能否捉2条大鱼。水边湿滑，你当心些，莫忘了带上新篓子。晓得了。本日情报已刷新。情报1：铁骨功源于齐国5军之一龙象君秘传横练之法，龙象通明镇狱法身之篇，由田二虎胞弟田平安私传于其兄长。田平安，龙象君右营百夫长，久经沙场，炼金修为。田平安，亏得不姓陈，否则我就要连夜携家带口逃出沧州地界了。但听说龙象军常年驻扎在东边，戍守边庭，所以短期内应该无事。不过，一位炼金武者，还是让我压力很大呀。情报2：马显阳与冯小宝已确信于田2人折于你手，然2人投鼠忌器，唯恐贸然下杀手，反倒逼迫你将莫须有的诱捕宝鱼秘法交给梅双风以求庇护，故而2人决意隐忍不发，全力与白氏周旋。收手不过是麻痹你的缓兵之计，只待你放松警惕，将以雷霆万钧之势痛下杀手。果然知道了。情报3：大离山内宝兽众多，深处有妖兽出没。青锥鸡迫于闭眼风狼的压力，被驱赶至大离山外围。而昨夜又有一只青锥鸡到来，守护其巢穴内3枚尚被孵化的宝兽灵卵。要不干脆折返武馆，去请师傅，或是拉上二师兄徐川一同进山围猎。不急，先潜过去，摸清虚实再做决断。找到了。这是受伤了。好快！来得好！他的伤势严重了。好聪慧的畜生，不愧吸纳了天地造化。好机会！敌若凌空扑杀，切勿退缩，当后发制人，以下克上。
霸道的气血，不愧是宝兽。要不分批次，隔些时日分别带进城，带回武馆请师傅炼丹。可外院人多眼杂，那该咋办？干脆就地生火，直接吃掉一只。就说出门打鱼，撞见只受伤的怪鸡，追进山用石头结果了。这只当场烤了，剩下带回去给娘和默默补身子。好香，好香。不对呀，我气血。徐师兄说，宝鱼宝兽若直接使用会浪费大半药力，可就算浪费的，总该剩下个2、3成被我吸收吧？怎地如今半点气血地增长的动静都没有？情报加17。原来如此。我说怎么吃了宝兽肉却不见气血增长，原来是被抽离转化了。否。是。你以木石日夜捶打皮肉，忍常人所不能忍。第3年破铜皮，第9年成铁骨，骨硬如铁，单凭外功便可与出入明镜者厮杀。第14年功行圆满，硬骨如钢。第15年你领悟真至巅峰，更从残篇源头龙象通明阵陀法身中系出一门贴身搏杀的身法——惊鸿游龙。不仅铁骨功真至圆满，更平白得了这门身法。眼下哪怕正面撞上练骨武者，即便打不过，保命也无虞了。差点忘了。我大兄可厉害了，他能下水捉鱼。昨日从云水湖里网了这么大一条胖头鲤回来。哼，我果果也会捉鱼伯伯，比你大兄做的还要大。我大哥力气大，能划大船，他还答应等开春了要带我去内城做画舫玩呢。我果果也会划船。哼，我大哥还会武功，他去城里卖鱼，跟内城伏虎拳馆的老爷学了能打死猛虎的拳法，可凶悍了。我果果不仅会练拳，还会打坏人呢。你莫要学我说话。我大兄敢吃屎，他有一天在大梨山里迷了路，饿极了，靠吃野牛的馊食才活下来的。你大哥敢吗？我果果也敢。哥哥，你们走，我果果不让我跟你们玩。果果，你的篓篓里是什么呀？闻起来好香香呀，是不是给嬷嬷带的油油呀？哈哈哈。大郎回来的正好，找事刚出锅，快趁热吃。娘，我在外头吃过了，武馆给我包5扇了，往后我只带1张饼便够。喏，这是带给你们的。哇，好大的鸡腿腿！快吃吧，娘，今早没碰上鱼，倒是捉了2只肥野鸡。大郎，你练武辛苦，还是你吃。放心吧，我当真吃过了。天色不早了，娘，我得去武馆了。这篓子里还有1只，要带去给师傅瞧瞧。哦，对了，还有这3只鸡卵，让那只老母鸡孵着，看看能不能孵出小鸡来。
沈师弟，今日怎的来得这般迟？可是捉鱼去了？都给老子站稳了，不准偷懒卸力！师弟，你这是从哪儿弄来的？这可是内城季家怀养的宝兽青锥鸡呀！啊，季家？师弟不知，季家早年在沧州购得一批青锥鸡卵，费9牛2虎之力才孵化成活，繁衍至今，据说兽院里已有30-40只宝禽了。包括内城其他几家都捏着能圈养的宝兽、宝鱼，门下子弟有源源不断的宝丹药膳滋养，自然代代出高手。师弟，你这只看模样，当是外头捉来的野货吧？师兄慧眼，辰时去湖滩边捉鱼，碰巧见这飞得摇摇晃晃，一头栽进离山里，我便大着胆子摸过去，顺手结果了它。我猜也是，内城大族对自家的宝兽宝鱼看得紧，每月顶多在家族丹房里放些炼制好的丹丸售卖，绝不可能整只拿出来卖。至于你这只，怕是从离山深处跑出来的，伤口皮肉外翻，像是被其他凶物咬伤过。不过肉质大体完好，气血未散，并无大碍。师弟把这宝贝背到武馆来，可是想请师傅出手帮你炼成补气血的丹药？什么瞒不过师兄，师弟正有此意。小事一桩，师傅轻易不替外人开炉，但对咱们内院弟子向来是宽厚的。除了扣除中和血气所需要宝草本钱外，通常只抽个1-2成，全当辛苦钱。具体抽多少还要成成丹的数量，若是这一炉出的多，便抽2成；若是出的少了，便只取1成，意思意思，也没甚严苛规矩。你若觉得妥当，我便带你去后堂通禀一声。劳烦师兄。若是拎着这只青锥鸡去找内城丹方的炼丹师出手，能堂而皇之扣下一半，都算对方心善了。而梅双峰只收1-2成，在我看来，这简直称得上菩萨心肠。想来是他不屑于在弟子身搜刮这点微末油水罢了。这便是背靠武馆，有师门庇护的好处。若无这层身份，怀揣宝兽的我在这外城，不过是质子宝金砖，寸步难行。进去吧，这是季家特产的宝兽，基本情况和来路我都已向师傅禀明了。有劳二师兄费心。自家兄弟，客气个甚？弟子修寒，求见师傅。进。拿过来瞧瞧。不错，赤下这道口子皮肉外翻，是被野物撕咬留下的，应当是大离山的宝兽无疑。羽泛夜光，慧坚如铁，看成色应在6年左右，属于成年2阶宝兽，气血正值巅峰。你运气不错，捡着便宜了。师傅，弟子一直想问何为等阶？记得上次那尾银背鱼，师傅也曾说是2阶宝鱼。宝鱼宝兽皆是天生滋补气血的灵物，按其体内蕴含气血的多寡，分为1阶、2阶、3阶。通常而言，宝兽生于山林，厮杀凶狠，攻击力与破坏力远胜水中宝鱼。而宝鱼虽战力平平，体内气血却往往更纯粹。譬如你上回捉到的那尾银背鱼，几乎毫无杀伤，但它蕴含的气血精纯，比这只青锥鸡还要高出半筹。而用2阶宝鱼、宝兽炼制的药膏与丹丸，对明令武者效用极大，便是暗境武者也能借此固本培元。但一到暗境圆满，寻常丹药便兽效肥微。唯有3阶宝鱼或宝兽所炼成的宝丹，方能助其破关。师傅，咱们长云县可曾有人捉到过3阶宝鱼？有，白擎苍。18年前，此人在云水湖深处擒获一条3阶青龙鲤，连带一整群青玉鲤。后来他备下重礼，请动广武府碧无门的梅丹师出手，炼成一粒宝丹。借着那粒丹药，白擎苍闭关2年半，成功突破化境。白家老祖，原来是他捉到3阶宝鱼，正因有此人，白家才得以一跃小起，与镇东武馆、罗家一起并列长云县3大势力。这只宝兽若要炼成丹丸，需辅以6种药材，较贵的是紫血藤和10年份的山参，用以中和药性，方能炼出碧血丹。按武馆规矩，服药钱从你这炉成丹里扣除，除此之外，我再抽你1成的成丹，全当开炉的火耗与辛苦钱。这宝兽底子厚，若是火候掌控得当，估摸着能出10来颗碧血丹。除去辅药本钱和抽成，余在你手里或有7、8颗，你可有异议？弟子绝无异议。7、8颗丹药，
虽不知这碧血丹药效如何，但绝技不会比我喝过的那碗乌木补元汤差。有这些丹药助力，将明镜第一关炼血境推至大成的速度，恐怕还能再快上不少。起来吧，东西留下，明日有时来后堂取药。是，弟子告退。等等，你已扣开明镜，明日恰好是内城几家聘用卓职的日子，手头若是拮据，想寻个赚取银两的进项，明日便安生待在武馆等候，莫要错过时辰。弟子明白，多谢师父提点。师弟，这边来。来，与你引荐一下，这位便是你三师兄向云庭。见过向师兄。大师姐江青红，外冷内热，修为在众弟子中最高。四师兄申回，性子沉闷，不爱说话。五师姐丁晴，除了习玄鹰桩外，还有一门家传鞭法，刚突破炼血不到半年。除了考校之日，平日里外院弟子的早习解惑，便由这5人轮流坐镇，代师督导。我这些日子在外头跑差事，刚回武馆，就听二师兄念叨内院出了个天才，入门16日便叩开炼血。此时一见，师弟气血沉稳，果真是一表人才。师兄密赞了。沈师弟，云庭今日赶回武馆，除了认你，主要便是为明日的驻职一事。这件事你可曾了解过？知晓一些，可是去城内各大家族只当差，以赚取供养修行的资财。不错，武道一途最是耗费钱钱，炼血只是个开始，往后的炼骨、炼金都需大量肉食、药膳、银钱填补。你三师兄、四师兄如今都在内城的镇东镖局里挂了镖师的号，我等3人轮流走镖。上个月是我，这个月是他们俩。至于你五师姐，去给罗家的大小姐做护卫去了。世道凶险，各方势力倾轧，师兄今日与你透个底。明日师弟若寻不着心仪去处，不妨随我一同去镇东镖局跪职，自家师兄弟待在一处，遇着凶险也好抱团取暖，互相照应，免得叫外人给欺凌了去。当然了，我等也是怕你吃亏，留一条退路。若明日有哪家开出更好的条件，或者有你看中的差事，大可放手一试。是这个理。我明白了，多谢2位师兄。敢问师兄，不知镇东镖局开出的待遇如何？勉勉强强。拿炼血武者来说，基础月钱3两，每月定量供应5斤肉食，1枚固血丸，每半月分1碗黑参补血汤。走一趟镖，赏银1两。若遇着水匪响马见了血，后续会再补些银钱。一般而言，每月顶多4、5两银子进项，堪堪足够修炼罢了。4、5两月钱，还有肉食、丹药、药汤，这等丰厚待遇，也不过是勉强够修炼。对了，师兄，我听闻内城有一家镇东武馆，不知和这镇东镖局有何渊源？何止是有渊源，师弟，你可知长云5大家族？可是白、季、罗、韩、王这5家？不错，5大家族之所以屹立长云多年，要么族内有华晋坐镇，要么家族势力庞大。白家不必多说，仗着那位华晋老祖，行事最是张狂霸道。季氏商会则是把水陆生意做遍了整个沧州，听闻与各府各县都有关系，富得流油。而罗家是县尊的家族，他本人10年前也踏入华晋。至于韩家，貌似是新夷府望族韩氏分出来的支脉，我了解不多，但听闻也是个大族。而剩下的王家，平日不显山露水，却是其他4家不能轻易招惹的存在。师弟可知晓缘由？请师兄解惑。沈师弟，咱们长云县地处偏远，放眼大齐9州36府，算不得什么繁华锦绣之地，是以能叫得出名号的高手也寥寥无几。可20年前，这里却出一位了不得的大人物，那便是手握重兵，坐镇东江雄关，与越国对峙的镇东将军。镇东将军，听着名头，王家的来头竟如此惊人。虽说将军军务繁忙，久不归来，但长云县到底是他老家。镇东武馆、镇东镖局、王氏掌兵铺、将军酒楼、王氏春和药铺，都是他名下的产业。不止如此，镇东武馆大弟子王玄阳更是将军亲子，虽说是庶子，但依旧被长云王氏当代家主王志道视为己出。有这层背景，别说王志道同样是一位华晋，就算他不通武道，这长云县内谁又敢动王家的一草一木？难怪其他4家对王家讳莫如深，退避三舍，原来是这等原因。军放众将，任你帮派林立，宗族割据，任你个人无影，如何了得？又怎敌得过千军万马的兵锋？沈师弟，你可知为何镇东镖局的待遇不高？我与你3师兄、4师兄，却还要削尖脑袋，非一头扎进去不可。愿闻其详。不过是为了搏一个未来罢了。
将军常年镇守东江，虽20载未曾还乡，但每隔几年都会派专人重返县内，从本地年轻武者中拔掘一批敢打敢拼的苗子，冲入军中。王家的镇东武馆和镇东镖局自然是近水楼台，属于被优先挑选的嫡系。咱们这些底层出身的武者，背后没有世家大族供养，若想走得更远，困死在这长云县怎么行？所以必须跳出这口井，去那广阔天地，见一见真正的大世面。而镇东将军的龙翔军便是咱们最好的去处。龙翔军，原来如此，却不见得。2位师兄一片苦心，师弟感激不尽。男儿在世，自是想去外头闯荡一番，只是师弟生性散漫，受不得军中铁律。师弟还是更向往加入一个武道宗门苦修。说来巧了，前些日子曾偶然听市井里的游方高人提及过一个唤作吊海楼的门派，听闻其手段通天，高修云集，令人神往。不知2位师兄走南闯北，可曾听说过这方势力？吊海楼，我这几年行镖走南闯北，对南乡府大小宗门帮派乃至黑白两道的三教九流都摸了个8、9不离十。可师弟所言的吊海楼却是闻所未闻。我也一样未曾听闻。沈师弟，莫不是那游方道人骗酒喝随口湖州的名字？不，未必是湖州。我大齐9州36府何其广袤无垠，南乡府在齐国版图上不过沧海一粟。这吊海楼保不全是沧州以外的势力，或许远在他州乃至大齐国都的武道势力。没听过，远在其他州，这不对吧？吊海楼既能遣真传弟子深入云水湖，理应是沧州地界的门派，至少距南乡府不远才对，怎可能是外州势力？可那位真传弟子死在云水湖后，尸尸不知在此处搁放多久，若非情报点出，恐怕还要一直隐藏下去。莫不是当真是外州之人，远道前来寻觅机缘，殒命于此？还是说和他人结伴同往，最终却被杀死于此？大郎，你李婶一家今日搬走了？今日便走了？是啊，听说是在临近西市的房子里租了间偏房，1年光是租子就要3两银钱呢。治宅不错，娘，这世道越来越乱了，早日搬进内城安顿下来，我也能免了后顾之忧，安心学武。可我听房里婆子们说，内城置屋子很是昂贵，便是靠着西市的地段，随便一套带院子的宅子也得10几20两银子，家里剩下的钱怕是还差不少。银钱的事，娘不用操心，我来想办法。我这几日便去寻个活计，攒些银钱，届时在院子前头再给你支个门面，开个小饭馆。开甚饭馆呀？有个宅子，娘就安心了。到时候把钱省下来，给你相一门好亲事。娘，亲事什么的不急，咱们还是先开个饭馆，多攒些底子，手里有银钱才有底气，才能寻到更好的亲家，不是？是这么个理儿，可咱们穷苦人家做出来的粗糙吃食，内城里能有人愿意掏钱买吗？娘，你忘啦，咱们卖果果做的那种好吃的面面哦。对呀，可以卖铺盖面。可娘手笨，不会做那等精细吃食。没关系，过几日我抽空手把手教您，做法很简单的，一学就会。好耶，终于能吃到果果做的面面啦！娘，等搬进内城，开个面馆，您掌勺收钱，我去武馆练武，赚了钱，把默默送进私塾里，跟着先生读书识字。等他下了学，就在店里帮着端碗上菜。下盘不稳，如水上浮萍，庄稼须扎得如老树盘根，否则练得再多，也只是花架子。力道绷得太死，庄稼松则气血涣散，紧则气滞淤血，松紧之间须得自个儿拿捏分寸。是沈师兄。萧文这庄工倒越发有几分火候了。沈师兄，不错，底子很扎实，
照这势头练下去，一定能扣开炼血，踏入内院。多谢师兄鼓励。沈师弟，祝职会要开始了，咱们武馆除了你，外院里练得不错的好手也会被拉出来溜一溜。长风镖局聘外围烫子手3名，阁下若有意，月钱1两，另给咸鱼1斤，鲜鱼3斤，再包2碗补益气血的药汤。走镖途中若遇劫杀，敢拔刀见血的，按人头另算赏钱。仁心堂招看场护院2名，月钱也是1两，不包肉食，但气血药汤管3碗。还有一个福利，便是凡我仁心堂之人，每月皆可以成本价从堂内购得1枚阳血丸。沈师弟，我都打听清楚了，今日的外执会，除了白家和镇东武馆最近闹得颇不痛快，干脆都没派人来，剩下的罗、季、韩3大家族都遣了管事到场。你如今扣开炼血，天赋又好，正是强手，大可在这3家里好好挑上一挑。师兄见多识广，可有稳妥的推荐？我建议选罗家。我听闻你家是白家佃户，而罗家与白家素来交好，2家世代联姻。再者，罗家乃宪尊家族，宪尊本身又是化境强者，你应该明白，有无化境坐镇，就是5大家族高低之分。如今白王2家未到，韩家事小，剩下的季家向来与宪尊不和，罗家又缠季家商会已久，所以不是上上之选。你能选的也只有罗家了。况且五师妹也在为罗家做事，你过去她也能照付于你。有了这几层关系，你若选了罗家，想来他们不会亏待你。白家与罗家竟是世代姻亲，怪不得白家家主能稳坐县尹之位，怪不得白家2公子能将快班衙役攥在手心，形同私兵，怪不得那闹得满城风雨的拍麻子案，县衙说是要将凶手缉拿归案，却没有半点下文。原来县尊与县尉、衙门与黑手都是一家人。人活一世，总得讲几分良心。这罗家不能选。多谢师兄提点，待会儿我见其行事。客气个甚！喏，接着看，等剩下几个外院的过完堂，便轮到你这尊大佛压轴出场了。是嚣张收价。二师兄说他武技天赋奇高，玄鹰庄入门不久便练到小成，可这透体穿进，难不成老子练了快3年的大成玄鹰庄是假的？好霸道的名利，气血透体，尽力隔山打牛，穿石而过。怪物，此子当真是天纵奇才。16日扣开炼血，武技天赋也如此惊人。我看此子不逊于当年的江青红。献丑了！献丑！沈兄的这招献丑，那长云县九成武者都该羞愧的去跳云水湖了。废话不多说，我罗家在南街的仁心堂，现下正缺一位镇得住场子的客卿，只要沈兄弟点头，月钱4两，肉食10斤，无偿供应气血药膳3副。除此之外，每月再免费奉上1粒5血丸。沈兄弟如若同意，我可许诺你不必干任何杂活，只当挂个清客名头便可。沈兄弟，我韩家名下的精铁兵房，现下正缺一位能镇得住场子的护院教头，每月5两现银，肉食10斤，外加2副大补药膳，以及1粒我韩家秘制的明镜大丹凝血丹。
不止如此，我听闻沈兄弟如今还屈居外城，只要你点头，我韩家在内城拨一套清静安身的小院，无偿借予沈兄弟一家居住。直接送院子，这条件未免也太看好沈师兄了吧？内城一套小院，哪怕最便宜的地段，也起码得10几两银子吧？真是羡煞我也！快答应了，还犹豫什么呢？沈兄弟，论底蕴，我等几家或许各有所长，但论起待遇，我季氏可还从未拒过谁。我家愿为沈兄弟提供2处活计，任你挑选。其一是去我季氏名下的远丰船队做个副管事，月钱6两，外加12斤肉食，不是拿河鲜凑数的肉，而是精肉。同时附赠药膳3副，明镜大丹、碧血丹1粒。其二则是在云水湖上的云溪岛做个镇守巡使。我季家船队常年往来沧州各府通商，为防备水匪恶徒劫杀商船，特意在咽喉水道、云怡岛设了常驻的巡使巡卫。巡使要求名利无者，月钱8两，6日休务。丹药、肉食、药膳与副管事一般无二。而考虑到水上巡查之便，还会单独配一艘乌篷船，由你差遣。天爷啊，8两月钱！我爹在壮班当差，1年都赚不到这么多。还有药膳，我听闻季家兽院养着2节宝兽青锥鸡，那药膳里的肉食可都是宝兽肉。最要紧的是碧血丹，功效远在普通丹药之上。是啊，韩家的凝血丹和罗家的无血丸都是用1阶宝鱼炼制的，而季家的碧血丹可是实打实的2阶宝兽所炼，对暗劲气武者都有大用。这等好事，怎的就轮不到我头上呢？没错，云怡岛距离吊海楼真传弟子所在地非常之近，从云怡岛划船而去，或许用不到2刻钟时间。这还用权衡什么？就季家了。且不说季家本就给出最丰厚的待遇，但是为吊海楼传承，我也必须走一遭。云水湖内有水匪，深处有责人而嗜兽水怪，一个人划船摸过去，风险太大了。但若披上季家驻岛巡使这层身份，我就可以光明正大的巡视游业，借机接近那处传承，比单枪匹马安全何止10倍。沈兄弟，你年纪轻，不知江湖水深，罗某好心劝你一句，真去了那云怡岛，怕是有去无回呀。咱们长云县年轻一辈中，原本是有5大天才并称的，但你等可知，为何如今只剩4个？罗玉，你个老狗敢耳！有何不敢？哼，乃公今日偏要说，那第5个天才便是被他季家派去云怡岛，然后被陈建物血头婆活捉，当众砍下了人头。看来罗家与季家间的局域比我预想的还要深啊。不过正好在这个当口，我若依旧选择接下季家差事，反而能借着这份雪中送炭的胆识，获取季家高层的信任。白师兄，这陈建屋究竟是何方神性，竟敢当众杀季家的天才？嘘，小声点。单说陈建屋你或许不知，但若是提起云水湖上的怒海派，你总该明白了吧？怒海派可是那盘踞在云水湖，麾下聚集齐越武3国悍匪亡命徒的庞然大物。不错，怒海派汇聚3国黑道高手，其内派系分明，而这陈建物便出身齐国，帮众也多是咱们大齐的狠角色。我听说那几位做交易的当家，都是清一色暗劲高手。何止啊！我听道上的人说，那斩了季家天才的血头陀，乃是个叛出佛门的妖僧。10年前他就已经是暗劲后期的高手了，如今更是深不可测。竟恐怖如斯！几位师兄，师弟我入门晚，不知当年那桩惨祸究竟是何人被捉去了？乃是季家当年的年轻天才季关南，此子天赋惊人，不到20岁便达名印巅峰，堪称精彩判院。可惜啊。沈兄弟，云怡岛的差事常年与水匪打交道，确有几分凶险。但我季家立足长云县100年，绝不是那种让手底下人去白白送死的无义之辈。为了给驻岛的巡使增添几分杀敌保命的真本事，我季家特意许下了一个破例的条件：凡得老夫认可，
且愿意接下云溪岛巡视腰牌的武者，皆可入我季家藏书阁1层，任意挑选一门武技或专攻。沈兄弟，你是老夫认可的天才，愿意与否，选择权在你手上。还有意外之喜，季家的诚意，晚辈铭记于心。云一岛的巡视，我接了。好，哈哈哈！沈兄弟痛快，我季家亦不会亏待于你。这2日间，可将家中琐事安顿好，后日去城北季府寻我。老夫姓季名忠，届时我亲自为你引路去藏书阁走上一遭。多谢管事成全。师弟，你糊涂啊！罗家有华晋坐镇，又背靠县衙，向来压着季家一头。今日那罗出这么蹬鼻子上脸，季家连个响屁都不敢放，你这岂不是？师兄，还未看出来吗？你真当罗凡是好心劝我，不过是见韩季2家出价太高，已经没有招揽我的心思了。既然得不到，他干脆唱一出当众揭人血疤的戏码，既恶心了季家，又顺道给我心里添堵罢了。师弟看事情倒是透彻，你天赋虽堪称不凡，但说到底不过初入名利，还未真正成长起来。没成长起来的天才，谁能说得准是不是下一个季关南呢？所以罗孙干脆掀了桌子，借陈建固的凶名让你心生恐惧，主动退避。你若真被吓退了，季家今日这面子可就彻底扫地了。罗孙那老狗真是下作之极。师弟，季家虽舍得下血本，但那云夷岛终究是不太平。你去了水上，千万要多留几个心眼，遇事切莫强出头。多谢师兄关心，师弟明白。晋，选了哪家？回师傅，选了季家，说是去云夷岛做个驻岛巡日。云夷岛，那处地界临近陈建部，是个险地，可想好了？想好了，季家给的待遇很好，还专门许弟子去他家藏书阁挑选一门功法武技。哦，说是许你进第几层了吗？第1层。第1层的话，拳脚身法类可选踏和唐流步、烈风腿、碎玉挥风掌，这3门在明令期最为实用。若你考虑兵刃器艺，唯有拂柳剑法和断门刀还算勉强入眼。师父平日深居简出，怎会对季家藏书阁里的功法门道了解得如此一清二楚？简直像在自家后院挑拣大白菜般随意。多谢师父指点。喏，拿着，那只青锥鸡气血颇旺，这炉碧血丹成丹6粒，丹至上乘，对明镜武者大有助。以你的底子，服用3至4粒，便可将气血推至大成。着手准备突破炼蛊，但切记，2阶宝兽炼制的丹药，药性霸道狂烈，你需隔7日才能吞服1颗，待药力炼化殆尽后，方可继续服用下1颗。若贪功冒进，连续吞服，恐会撑爆血脉。听明白了吗？弟子明白。不愧是2阶宝丹，好丹。还有这些青锥羽，可去南市找家冰铺卖了，品相好的1根能换10钱。若你自己有门路，也可拿去寻铁匠打成剑矢自用。如何处置，看你自己定夺。弟子明白。那季家的人可曾言明让你何时去云夷岛官职？季中管事让弟子后日去季宅挑选武学，至于登岛的日子，倒并未言明。那便是要到下月初了，距下个月还有7、8日。这几日你便安心待在武馆夯实气血，待到挂职日到了，再去季家应卯登船便是。是，弟子记下了。日后去水上当差，玄阴庄也不可落下。若修行上遇着什么凝滞不解之处，大可在休沐日回院中找我替你解惑。多谢师父厚爱。师父，这些可是辅助炼丹的奇物？不是，只是闲来无事，打发时间做些堂食罢了。堂食？不知师父这堂食可否赏赐弟子一些？你这么大的人了，还贪嘴这等孩童才吃的甜腻灵奏。弟子出身贫寒，自小素来偏爱这等甜食。饴糖捣碎融合，还需在通风晾晒才能凝结成块。2日后你再来后堂拿吧。多谢师父赏赐。去吧。这青锥鸡羽是2阶宝兽身上的材料，质地坚韧如铁，边缘锐利无比。这是打造剑士的上好尾羽，寻常部位的鳞羽1根7、8枚大钱，尾部色泽暗沉的硬羽能卖到10枚大钱。若把家里那堆青羽也拿过来，加上手头这些，拢共算下来，大概能换7、8吊钱。
很不错了，买房钱又多攒了一笔。感谢鸡哥。娘，我回来了。怎的今日回来这般早？快歇着，我去给你做饭。一起吧，正好我来教您怎么做铺盖面。绵绵，哥哥，是要给嬷嬷做绵绵吃吗？对，吃面。哥哥，我最爱吃绵绵了，我永远对你忠诚。开门！乱播帮办事，里头的人赶紧滚出来！